时针追着分针，日复一日，绕了多少个圈？我静静等着你的出现，面对空的墙壁，拿出画笔，描绘思念。回忆太重，我被锁在房间。一天一月一年，春夏秋冬，过了多少时间？眼睁睁看着你走好远，伸出双手想拉住你背影，却错失指尖。微微笑不让泪模糊我双眼，停在这里数着滴答滴答，听你在那头抽着烟不说话。我们之间走到分岔，是否还有什么眷恋着不肯放下？反复练习你最爱的优雅，去说服自己不必再挣扎，就让时钟转回遇见你那个夏。